綜藝人無論私底下發生咩事，企得上舞台就要以最佳狀態示人。蕭敬騰最近飽受重重恐嚇信困擾，不過工作絲毫未受影響。呢日佢特別飛往北京，為早前擔任歌唱比賽評審時嘅學員唐一家、趙義航簽約記招撐場，由學員變成師弟妹，蕭敬騰梗係要過翻兩招俾佢哋啦。接下來當然是我覺得必須要開始讓自己更充實，然後更有怎麼講呢？讓自己更強壯，然後在未來表現給更多喜歡你們的人知道，這樣就足夠了，做好自己的本分。唐一家、趙義航比賽之後，短短時間就獲唱片公司賞識，當然有佢過人之處啦。趙義航仲獲邀上馬年央視春晚添。覺得這個事情來得太快，然後因為當時已經臨近那個就是年底了，還差10天吧，然後覺得什麼事都來不及，然後一開始有點慌亂。有雨神之稱嘅蕭敬騰呢日送上2件雨褸幫佢哋遮風擋雨，仲話會擔任佢哋嘅新碟製作人添。